2019年3月31日，明朗中文学校识字比赛正式拉开了帷幕。自去年开始，本着温故而知新的初衷，明朗校方和 PTO 强强联手，对识字比赛的设计做出了巨大的调整。这包括根据教材的调整，及时更新字库，提前推出便于播放字词的复习视频资料，以及使用可调节时限的 PPT 进行比赛等等。这样做不仅保证了比赛的公平公正，在更大程度上是为孩子们系统复习本学期及以所学的字词提供了可能。很多家长反映，这种模式可以让孩子们利用零散的时间来复习，避免了往年对打印字词表复习的单调方式。今年的另一个不同是，本次比赛的裁判除了有 PTO 的成员以及家长以外，更有了我们社区合作方德诺教育集团为我们提供今年刚刚加入 TA 团队的几位高中志愿者。我们这里感谢所有为本次活动担任志愿者的人们，因为正是你们保证了学校各种活动圆满的举行。下面我们就去看看这些志愿者、老师和学生们是怎么想的。请问这个识字比赛难不难？会有一点难，要用一些功夫来认那些字。你为啥参加了这个识字比赛？那是因为我的妈妈和爸爸要我努力认笔字，认字，然后就可以认到很多的字。请问准备了多少？每一天都要练两次。你觉得这个识字比赛你学了什么？我觉得我学了很多字。你为什么参加了这个识字比赛？因为妈妈觉得我的字学的不够多，所以我现在就这样子参加了。你觉得这个识字比赛难不难？难。要是明年有这个识字比赛，你会参加吗？会。谢谢。谢谢。你去年参加过这个中文识字比赛吗？没有。请问你觉得识字比赛难吗？不难。参加识字比赛会对中文学习有帮助吗？会。如果明年还有识字比赛，你会参加吗？会。谢谢。小朋友你好。哥哥你好。请问你去年参加过这个中文识字比赛了吗？参加过。请问你觉得识字比赛难吗？不难。参加中文识字比赛会对中文学习有帮助吗？有帮助。谢谢。请问出国前你在中国的哪个城市生活？江苏扬州。那你为什么来明朗学校当志愿者呢？因为这里环境比较好，而且可以看到很多中国的小孩在这里学习传统文化。到目前为止你裁判了几个学生了？就三个。好的好的，谢谢你啊。那你为什么要来明朗学校做志愿者？我觉得给孩子一个学习的环境，然后让他们学会帮助别人，然后他们也是自己从国内到美国来，然后也接受很多热心人的帮助，然后让他们体验一下帮助别人是怎么样的一个感受。那通过这次裁判活动，您觉得这儿的中国学生的中文水平怎么样？有一些学生的中文水平还是非常好的，我觉得，但是有一些小朋友有可能忘记复习了，也是需要继续努力。所以您觉得还有什么地方需要提高的吗？因为我也是刚刚来这个学校参加志愿者，我觉得大家就是各个老师啊工作人员都非常热心，然后学生也非常活泼，我觉得这个环境还是很好的。好的，谢谢你接受我们这次采访。家长您好。你好。请问您的孩子今年有没有参加中文识字比赛？我女儿有参加这次中文识字比赛。从去年开始，考察的范围呢，包括了所有以前学过的字词，显然呢，增加了学生们复习的时间，也加大了复习的难度。您作为一年级的家长，可能还没有感觉到这个区别，但是请问您对这种改变的利弊有什么看法吗？我女儿有在学玛丽萍中文，
这是我们第一次参加明朗中文学校组织的中文识字比赛。我个人觉得这是识字比赛范围的改变，虽然让孩子在复习的阶段会付出更多的时间和精力去复习以前的词汇，但是对孩子来说，这是一个非常好的挑战，能够让孩子不断的去巩固和复习以前学过的知识。同时呢，我也像许多明朗家长一样，期待着我们明朗这个大家庭能够给孩子提供更多更好的那个学习方法，学习环境能够不断的推陈出新。我也感谢明朗许多老师对孩子的付出辛勤辅导。最后我也祝我们明朗学校越办越红火。蔡老师您好。我想今年所有的老师都积极地号召学生们去参加中文识字比赛。由于我自己呢就是马丽萍教材三年级微信群的家长，亲眼看到了您号召学生们去积极地参加这个活动，并且呢上次的中文演讲比赛呀，我也看到你再三的鼓励和表扬去参加这种中文活动。请问您对这种学中文用中文的活动是怎样看待的呢？好，谢谢。我觉得首先的话就是作为学生和家长哈，应该首先感到的是非常的幸运，有这样子的就是每月一次的大的活动给我们来参与。那觉得就是因为在北美的孩子学中文其实本身就是比较困难的一件事情，然后他们身边的小朋友的话有很多跟他们的课余时间这样的一些活动内容和活动重点都是不一样的，而学中文又跟其他完全都是不一样，最不一样的是简单不来偷懒不得，所以它消耗的时间是非常的明显的。那么对于我们来说中文学校的话有一个缺憾，就是我们不可能做到每天都和学生和家长这样交流，本来就是只有一个月一次。但是所以的话这样子的话就是在一种就是心理层面的这个学生的一种和家长的一种从属感，我认为就是学校是非常应该要注意到的。那我就是自己也是感觉到就是明朗这两年在这方面的话做了很多的努力，也有很多的这个见效。从演讲不管是演讲活动还是识字比赛，我自己感觉来说的话就是在整个第二学年来说，继春节晚会以后一个又一个的一个这样子，就是把学校里边的每个成员都融入到这个大家庭里边的一个非常非常好的一个机会。我自己的话，我认为这些活动应该是对每个孩子来说比在教室里边的每一堂默写、每一本作业和每一场考试要更加重要的。所以从我来说的话，每一年我们的学生是不一样的，家长也是不一样的。我今年第一年在就是很多年以后再回到明朗来重新教，我觉得我非常荣幸能够有现在的这个马丽萍三班和美洲华语的三班。我感觉到就是这两个班上的这个孩子们的基础就是相对于他们的教材要求来说都是非常的好和扎实。那我更加荣幸的就是我后面有非常庞大的就是家长在这样子下课以后支持我，每天能够监督他的孩子们来提醒他们的这个中文学习，作业做得非常整齐。那在这些活动里边的话我体会到就是家长的这种迫切心情，就他们在寻找这样的一些机会。我希望我也相信他们非常认同学校能够提供这样的好的一些机会。说得非常好，谢谢蔡老师。谢谢。尽管本届中文比赛圆满的举行，但我们同时也看到了很多需要改进的地方，比如在更新字库的时候，我们应该屏蔽掉那些陈旧不常用的词汇。
再比如复习方式，除了自动切换的视频画面，增添可调节的方式，可以配合不同中文程度学生的需求，这些都是我们需要集思广益共同进步的地方。最后，如果您有好的意见，欢迎您加入我们。我们祝愿明朗全校师生可以度过一个愉快安全的春假，我们春假后再见。